立足家国，安博是您值得信赖的财富管理专家。本纳比黄金标准 ETOR Gold 一房50余万起，扫码注册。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10月11日，欢迎收看第二期港文播报，我是 Cherry。 为了让油管的算法可以更好的推荐我们的节目，请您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看看本期的第一条新闻。据 CTV 报道，加拿大外交部长乔美兰11日证实，两名加拿大人已确认死亡，另有一人据推测已在以色列死亡。他补充说，将在本周末开始协助公民及其家人撤离。加拿大全球事务部领事安全和应急管理助理副部长朱莉周日最初表示，有三名加拿大人被证实死亡，随后澄清说，由于以色列当局尚未提供证实，因此推测第三人死亡。外长乔美兰表示，政府正在关注另外三名加拿大人失踪的报道，并正在与这些人的家人联系以提供支持。官员们正在与地方当局联系以收集更多信息。他不愿证实是否有加拿大人质，称他不想增加价值，让他们的生命处于危险之中。然而外长表示，加拿大一直在与以色列人质问题首席谈判代表接触，并将派遣一个专家小组以支持在以色列进行人质谈判的官员。最新的联邦数据显示，有4249名加拿大人在以色列登记，另有476名加拿大人在加沙和约旦河西岸登记。部长谴责哈马斯的袭击，呼吁结束暴力并释放人质。国防参谋长韦恩艾尔与部长一起提供了以色列哈马斯战争的最新情况。到目前为止，两名被确认死亡的加拿大人是来自温哥华的22岁的 Ben 和来自蒙特利尔33岁的 Alessandra Luke。 外交部长表示，他周二与 Luke 的家人通了电话，这是他打过的最艰难的电话之一。我向所有在以色列恐怖袭击后失去亲人的人表示哀悼，我们的痛苦和苦难是无法估量的。年轻的生命逝去，家庭破裂，这绝对令人心碎。加拿大各地的家庭和社区都能感受到。虽然撤侨的细节还不清楚，但外交部长说，加拿大武装部队的飞机将把那些希望离开该地区的人从特拉维夫运送到雅典，从那里加拿大航空公司的飞机和机组人员将把加拿大人带回。加拿大政府周二晚间首先宣布，将在未来几天协助加拿大人离境。这些航班对加拿大公民、他们的配偶和子女，以及加拿大永久居民他们的配偶和子女开放。让我明确一点，这包括双重国籍，乔美兰说。在以色列的加拿大游客告诉 CTV 新闻，航班取消，他们无法回家。尽管领事能力在增强，但他们很难得到大使馆的帮助，这促使联邦反对党呼吁立即进行紧急空运撤侨。加拿大政府恳请该地区所有尚未登记的加拿大人进行登记，以便大使馆官员可以直接与他们分享有关即将到来的航班更多信息。乔美兰指出，这是一个非常不确定和非常焦虑的时刻。特拉维夫和拉马拉的使团依然开放，渥太华、约旦、埃及和黎巴嫩的官员正在提供7天24小时全天候的紧急支援。部长表示，他正在为那些无法到达特拉维夫机场的人制定更多选择。加拿大广播公司的内部备忘录告诉其记者，在报道以色列和加沙地带正在进行的战争时，在提到哈马斯战士时，避免使用恐怖分子这个词。备忘录写道，不要把武装分子、士兵或其他任何人称为恐怖分子，并用粗体字强调不要。恐怖主义的概念依然高度政治化，是事件的一部分。即使在引用政府或消息来源将战士称为恐怖分子时，我们也应该添加上下文，以确保观众理解这个观点而不是事实。这包括来自加拿大政府和政界人士的声明。这份备忘录出自这家公共广播公司新闻标准主管 George Arch 之手。他还提醒 CBC 记者，不要把2005年称为加沙占领的结束，因为以色列依然控制着该地区的领空、海滨和几乎所有进出该地区的活动。至少有一位加拿大政界人士对此提出了异议。根据加拿大政府的说法，袭击以色列的幕后组织哈马斯被列入恐怖主义实体名单，被描述为激进的伊斯兰民族主义恐怖组织。上周末，总理在回应
亲巴勒斯坦集会时也使用了这个词。特鲁多说，哈马斯恐怖分子不是抵抗力量，他们不是自由战士，他们是恐怖分子。加拿大没有人应该支持他们，更不用说为他们庆祝了。加拿大广播公司并不是唯一一家在报道中避免使用恐怖主义一词的新闻机构。在最近接受犹太内幕采访时，前华盛顿邮报编辑对这一区别发表了看法。他说，我们在华盛顿邮报的基本政策是，我们应该谈论恐怖主义行为，而不是给个人定性。因此，当发生恐怖主义行为时，我们称之为恐怖主义行为。我们确实倾向于使用激进分子这个词。我的意思是，哈马斯是加沙的政府，但很明显，至少在我看来，这是一起恐怖袭击。毫无疑问，顺便说一下，国家恐怖主义是存在的。在我看来，这是国家恐怖主义，这就是我的看法。美联社也采用了类似的风格，其最新版本的样式手册中说，要描述正在实施的具体行动，并将恐怖主义或恐怖分子一词的使用归因于当局，除非谈论被广泛认为是恐怖主义行动的历史事件。半岛电视台网站最近关于冲突的新闻在报道哈马斯战斗人员时只提了战士。英国国防大臣称，不使用恐怖分子一词的做法近乎可耻之后， BBC 为其决定进行了辩护。纽约时报最近受到华盛顿时报一篇评论文章的指责，因为他把标题从哈马斯恐怖分子改成了哈马斯枪手。2004年，联合国将恐怖主义行为定义为犯罪行为，包括针对平民的犯罪行为，其目的是造成死亡或严重人身伤害或劫持人质，目的是在一般公众或一群人或特定人群中挑起恐怖状态，恐吓人口或迫使政府或国际组织采取或不采取任何行动。加拿大几间大型的杂货商稍早向联邦政府承诺会展开特别促销活动以稳定商品价格，但目前为止却没有任何动作，也未说明任何相关计划。加通社报道，联邦工业部长商鹏飞上星期宣布，杂货商已提出稳定价格的初步计划，其中包括折扣、价格冻结和价格匹配活动。加通社联系了 Loblaw、Empire、Metro、Walmart 和 Costco 等杂货商，以确认他们各自承诺的具体内容。Metro 拒绝置评，而 Loblaw、Empire 和 Costco 尚未回应记者查询。沃尔玛加拿大公司的发言人在书面回应中表示，该公司与政府分享了继续提供每日低价的计划。联邦政府在九月向杂货商发出了最后通牒，表示他们应在感恩节之前提出稳定杂货价格的计划，否则将面临潜在的税收措施。加拿大安大略省的一名女子遭到诈骗，导致银行账户被挪用了近4000元，并就银行不予退款提出了上诉。根据多伦多 CTV 的报道，来自安省皮克林的佩罗作为教职人员最近退休，刚刚收到他的第一张养老金支票。八月初，佩罗注意到他的银行账户出现了一些奇怪的活动，他发现有人从他的蒙特利尔银行的银行账户中进行了两笔转账，总计3918元。当他联系蒙特利尔银行时，被银行告知有人侵入了他的银行账户和电子邮件账户，并提供双因素身份验证码进行了转账。银行称诈骗者有他的银行卡号和密码，而佩罗称他都是随身带着银行卡，并且从来没有丢失过。银行称他一定点击了某些东西，但他从来没有这么做过。佩罗表示他没有拿回自己的钱，并且对银行没有偿还感到不安。佩罗也向银行服务和投资监察员提起了投诉。根据规定，如果您遇到无法解决的银行问题，您可以向 OBSI 提起投诉，由机构审查做出是否应该获得银行赔偿的决定。毕某以客户保密为由，没有对佩罗的具体案件发表评论，并称我们和客户取得了联系，并提供了调查的最新情况。在涉嫌欺诈的情况下，银行始终鼓励客户联系警方，以便银行全力支持他们的调查并成功追回资金。毕某也提醒客户有责任确保其账户信息始终受到保护，并定期监控其账户活动。使用毕某移动应用程序进行银行业务的客户还应该定期更新应用程序，以便能够继续保护自己免受恶意软件的侵害。好了，以上是本期港闻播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留言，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